大家好，欢迎回到云端网校。我们从第3章开始就正式进入了抠图的教学。第1节课呢，主要是讲解一个简单的抠图工具，叫做基本选区工具。首先我们进入软件，然后点击文件，选择打开素材包里面的手机界面1这么一个文件。当我们打开文件之后呢，首先对这个图层进行解锁，因为很多选区工具都是对锁定的图层是没有作用的，所以说首先要先对它进行解锁。然后基本选区工具是位于工具栏的第2个位置，这里它的快捷键是 M。 我们先看一下它里面的隐藏工具，它里面一共有4个隐藏工具：矩形选框工具、椭圆选框工具、单行单列选框工具。它们的用法都是很类似的，所以说我们就以矩形选框工具为例进行解释。它的用法也是非常的简单，就是用鼠标点击不放手进行拖拽就可以，点击左键不放手。当我们进行拖拽之后，就会形成一个选区，闪动的这一个虚线呢就叫做蚂蚁线，被蚂蚁线所包围的区域呢就叫做选区，当然没有被包围的地方就是没有被选择到的地方。假如说我们感觉这个地方不是我们所选择的，我们也可以对它进行移动，直接用鼠标进行拖拽就可以。这时候呢，大家一定要注意一点，因为很多新手都是在这里出了错误，就是说你的工具如果是位于选区工具的话，这时候你是对这个选区进行移动。假如说你的工具是位于移动工具的话，那你就是对这个选区内的这个图像进行移动。我们可以看一下，对不对？然后我返回一下，假如说我们做的这个选区呢，我们不想要了，想要取消怎么办呢？我们直接选择菜单栏里面的选择，然后取消选择就可以了。它的快捷键是 Ctrl 加 D。 然后我们看一下选区工具的属性栏，它的属性栏也是非常的简单。第一个呢就叫做创建新选区，我们可以拖拽一下，当我们再次拖拽的时候呢，它变成的就是一个新的选区，每次拖拽它变成的都是新的选区。假如说我们选择第2个，它的意思是加选，那就是加选一个选区。比如说我们哪些位置选的不够，我们需要对它进行加选，就是用这里。然后第3个呢叫做减选，比如说我们哪个地方选多了，我们可以对它进行减选，它就是减去我们所选择的地方。第4个呢就叫做交叉选择，它的意思就是选择我们所相交的位置。我现在取消一下选择，然后创建一个新的选区，再选择这个交叉选择。当我进行选择的时候，大家想一下应该是剩下哪个区域，就是我们中间这个相交的这个区域，对不对？我们可以看一下，基本上我们用的最多的就是加选和减选，而且一般情况下我们也不会在这里进行点，我们都是用快捷键进行操作的。我来教一下大家，先取消一下选择，默认是新选区的状态。当我们进行一个选区之后，然后再按住 Shift 键进行再次选择，就是变成加选。如果我们想减选呢，那就是按住键盘上面的 Alt 键就可以进行减选。一般情况下我们都是这么操作的，也是非常的常用，并且无论是什么选区工具，包括我们后面要学习的套索工具，还有快速选择工具，都是按住 Shift 键就是加选，按住 Alt 键就是减选。然后我们再看属性栏里面的后面羽化，我们先取消一下选择。羽化值的意思呢，就是说以我们这个蚂蚁线为中心向两边进行虚化。我们可以设置一个值让大家看一下，我按下 Ctrl 加 D 取消选择。当我们羽化值为0的情况下，我们可以看一下它是一个非常生硬的这么一个面板，这条线是非常生硬的，对不对？我返回一下，然后 Ctrl 加 D 取消选择。这次我们设置一个羽化值，比如说设置20，然后我再进行选区，然后我选择移动工具进行移动。大家发现它就是一个以这个蚂蚁线为中心向两边进行虚化的这么一个状态。其实有的时候我们的羽化值是要用到的。返回一下 Ctrl 加 D 取消选择。现在还会出现一种情况，比如说我们这里没有设置羽化值，然后进行了一个选区，进行选区完毕之后呢，我们突然间又想设置羽化值了，这时候怎么办呢？因为我们这时候如果在这里再次进行羽化，大家就会发现根本就没有作用。我可以移动一下，对不对？
所以说这里的羽化值是在创建选区之前进行设置的。假如说你已经创建了选区，然后又不想取消选区，因为有的时候创建选区是经过千辛万苦才创建出来的，那也很简单，我们直接右击选区内部，选择羽化。这里的羽化呢是对创建完选区之后设置的，我们可以随便给它一个值。那我们拖拽一下，它就又是一个羽化的状态，返回一下，取消选择，然后回到选区工具。我们这个羽化值呢，默认值是0，当它的值越大的时候，这个虚化值就会越大，然后0的时候就是完全没有虚化。然后我们再看属性栏的后面，这个后面呢大家不需要学习，因为我直接教大家用快捷键就可以了，这些都可以用快捷键达到。就是说当我们没有用任何快捷键直接进行拖拽的时候，它画的就是一个正常的矩形，对不对？这时候如果我们想画一个正方形怎么办呢？我们按住 Shift 键进行绘画。大家发现没有，我现在已经按住 Shift 键了，它就可以画一个正方形。然后我取消一下选择，大家有没有发现我每次进行绘画的时候呢，它都是以左上角这个点为原点进行拖拽，对不对？如果说我们想以中心点为原点进行拖拽怎么办呢？我们就按住 Alt 键，然后再进行拖拽，它就是以中心点为原点。当然如果这时候你再按住 Shift 键，它就是以中心点为原点创建一个正方形。刚才我说的这么多的知识点里面呢，最常用的那就是我们的加选，大家一定要记好，按住 Shift 键就是加选，然后呢按住 Alt 键就是减选，还有就是刚才我所说的按住 Shift 键可以画一个正方形，然后呢按住 Alt 键加 Shift 键就可以以中心点为原点画一个正方形。然后我们再看椭圆选框工具，椭圆选框工具基本上也就不需要讲解了，因为用法都是一样的。如果说我们什么都不按的情况下，它画出来的就是一个椭圆。如果说按住 Shift 键进行绘画的话，它画出来的就是一个正圆。如果说按住 Alt 键，那它画出来的就是以中心点为原点的画一个正圆。取消一下选择。然后我们再看最后两个隐藏工具，单行和单列选区工具，这两个基本上用不到。单行呢，那我们点击它，它就是选择我们一行的像素，就是我们前面所说的像素的概念，它选择的就是一行。如果单列呢，它选择的就是一列，基本上也用不到。那我们取消一下选择。接下来呢，我再讲一个知识点，是用到的很多的，那就是反选。比如说我们进行一下选择，最后呢，我们并不是想选择里面，而是想选择除了这个之外的其他的所有的地方，怎么办呢？直接选择选择工具，然后里面有一个反选，它的快捷键是 Shift 加 Ctrl 加 I， 我们选择一下。大家发现没有，现在这个蚂蚁线选择的就是外面这个区域。这一点呢，很多新手都会出问题，那就是他不知道到底选择的是哪个区域。那我们可以在这里看一下，现在大家可以看到，其实真正被蚂蚁线包围的地方呢，是我们外面这个，就好像一个跑道一样。其实里面并没有被包围，什么情况下才是里面被包围呢？那我们再反选一下，这时候才是我们选择的里面的这个区域。这个地方呢，大家后面熟悉多了就会明白了。然后我们取消一下选择。好，我们基本上就把所有的知识点讲完了，接下来我们就进行一个案例的展示。我们先点击文件，选择打开，打开里面的手机界面2这么一张图片。大家都知道做设计是很难的，甲方总是提出很多无理的要求。那我们现在设计师就已经做出来了两款非常漂亮的手机这么壁纸，对不对？那一个绿色的壁纸，这个呢又是一个红色的壁纸。这个红色的壁纸呢是贴在了这个白色的手机上面，而绿色的壁纸呢是贴在了这个黑色的手机上面。这时候甲方可能就提出要求了，他是想看一下，如果白色的手机贴上绿色的壁纸会不会很好看呢？那这时候你肯定不会很傻傻的再进行绘画，这样太浪费时间，对不对？那我们肯定就要借助我们的选区工具，直接把它抠过去就可以了。那我先来抠一下，先对它进行抠图，我们稍微放大一点，直接选择我们的矩形选框工具，羽化值是0，直接进行拖拽，放大一点。其实一次选不准没关系，我们还可以加选，也可以减选，对不对？选的时候呢，尽量往里选一点。比如说有个边缘，那没有关系。如果说你选多了，其实就比较不好了。
我们可以看一下，好像我这一下选的还是比较准的，下面好像有一点不准，选了一点黑色，那我们就按住 Alt 键进行点选。这边呢可能也有点不准，按住 Alt 键进行一下点选。好，我们就选择完毕了，然后选择移动工具，是移动我们里面的图像，进行拖拽，然后我们就要改变一下它的大小。我们选择一下自由变换，可以利用键盘上面的上下左右键进行微调。然后进行自由变换，慢慢的调整。好，感觉差不多。然后呢，点对勾，那我们这个壁纸就换过来了，对不对？当我们换过来之后呢，可能甲方感觉可能还是以前那一款比较好看。这时候呢，甲方又提出一个要求，他说你这个壁纸可能在正面的时候很好看，也许呢它在侧面的时候不好看，我想看一下侧面的效果。那这时候你就需要给他看一下侧面的效果，怎么办呢？那我们直接选择文件，选择打开，打开里面的手机界面3这么一张文件，选择打开。那我们把这个手机界面1进行关闭先。那我们接下来要做的呢，就是把我们这个壁纸放到我们斜放的这个手机上面，给它换一个角度，那肯定就要用到我们自由变换里面的扭曲功能了。先回到手机界面2，那我们刚才已经进行了一个选区，但是这个选区已经被我取消了，怎么办呢？我们想要重新选择前面那个选区，这时候你也不需要自己再傻傻的进行重新选择了，直接选择这个菜单栏，然后里面有一个重新选择，它的快捷键呢是 Shift 加 Ctrl 加 D。 这个重新选择的意思呢，就是说可以重新选择你上一个选区，你上一个选区选择的是哪个，你重新选择之后就是哪个。那我们上一个选区选择的就是我们的手机界面，对不对？那我们点击一下，它现在就已经载入了，载入之后我们直接进行拖拽就可以。然后这个也没用了，我把它直接关闭，放大一下，想要把它贴到这个壁纸上面，那我们直接自由变换，编辑自由变换。按道理来讲呢，我们应该是右击选择里面的扭曲功能，对不对？然后扭曲功能可以对点，一个点一个点的对就可以了。那我在这里呢，直接教大家用快捷键进行操作，非常的简单，直接按住 Ctrl 键，然后大家发现按住 Ctrl 键呢，然后你的鼠标接近这个点的时候，它就会变成一个白色的小图标，白色的小箭头。这个白色的小箭头呢，就是扭曲的命令，直接就可以跳到扭曲的命令。那我们进行拖拽，这时候我的 Ctrl 键没有松手，你要一直按住 Ctrl 键。好，放大一下，进行微调，还是按住 Ctrl 键。你放大的时候就不用按住 Ctrl 键了，就是说拖拽这个点的时候再按 Ctrl 键就可以了。是不是感觉非常的简单？ OK， 那我们点击对勾，这样我们这一张壁纸就已经贴到上面了，而且不留痕迹，对不对？这时候可能甲方就感觉我们的设计还是蛮好的，可能就要给我们结一下设计费了，当然我们就很开心了。那么我们这一节课所有的知识点就讲解完毕了，大家可以下去自己练习一下，主要是注意我说的那几个点就可以。基本选区工具是非常简单的，大家都可以的。好，谢谢大家的观看，谢谢。